哦，还有一个就是师傅啊，就是有一位同修，他特别的发心，在给观世音菩萨妈妈上香时，发愿给师傅放大量的甲鱼，保佑师傅法体安康，长久住世。然后他接到了菩萨给他的一段就是简短的开示，然后是这样说的，孩儿呀，你的师傅实在是太累了，和师兄们好好的护持你们的师傅，你看看你们的师傅为众生无私无我的付出，菩萨妈妈看到的都是看到都很是心疼啊，好好的跟随你师傅的脚步，走出去弘法度众，为众生而活，不要贪恋人间的一切，都是暂时的，好好的修呀，你终于破迷开悟了，知道心疼你的师傅了，妈妈很是高兴，孩子不要自责呀，知错就好，你师傅发了宏愿，都要把你们这些沦落人间的孩子带回家呀，莫忘莫忘回家的路呀，去吧去吧，为你的师傅放生去吧，保佑你们的师傅在人间多带带你们这些孩子，你的师傅不容易啊，不容易啊。哦，就是这个，感恩师傅。你看你讲了，师傅都掉眼泪了。你看看，只有菩萨理解我，太慈悲了，你就知道了。只有菩萨知道我啊，所以我有时候跟你们怎么讲啊？嗓子都叫破了，天天跟着你们呢，叫你们呢，叫患儿回来呀、啊，不要再在这迷惑了。你看看，就是有一个海外的过去做过负责人，现在在我们东方电台，师傅骂了他几句，讲他不好，叫他好好改毛病，他到处跟人家说，哎，师傅为什么骂我啊？哎，师傅为什么盯着我啊？你说说看，这种弟子啊，跟我修了将近七八年了，你看都这样，你说我气不气啊？你告诉我，你说这种孩子恨铁不成钢啊，有没有智慧啊？愚痴到这种地方了，现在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师父跟你说，我发过宏愿的，对不对啊？我舍命救众生的，我不要命的，对不对啊？你们记住了，只要活一天，就要救大家一天。好好的，好好的要珍惜了。你看看多少人家庭好了，多少人念经了，有依靠了，多少人脾气改好了，多少人现在变得越来越善良了。哎，就是缺少啊，缺少这种仁义礼智信，缺少我们这个中华传统的文化，再教育再培养，有几个人能够孝顺的？自己都不懂啊，真的，爸爸妈妈为我们付出这么多，我们孩子为父母亲付出多少啊？从这种最起码的伦理道德，现在的孩子可以把妈妈从阳台上直接扔下去的，你想想看，现在这个社会变成物欲横流啊，为了名誉，为了地位，这种价值观啊，完全都变掉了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要唤起人的本性，唤起人的良心，唤起人的道德，唤起人的慈悲，那就是我们这一代人应该做的事情。嗯，明白了吗？嗯，感恩师傅的慈悲，谢谢师傅。嗯。